你这两天有没有见到过韩威啊？韩威为什么问这个？因为联络不上他。 本来是应该新郎做礼车去迎新娘的，可是从昨天晚上开始，韩威的手机就一直打不通，到现在都没有他的消息。不会吧？我这两天比较忙，我都没有注意。不过回到家，也没有看到他。该不会……该不会新郎逃婚吧？应该不会吧？要是新郎不来的话，那可糟了，现在来宾也来了。 现场也布置了，到时候如果没有新郎的话，朱青知道这件事吗？我家李亮把他接到消息室去了，不过我不敢问他，我不知道他知不知道。那我看这样好了，你们继续联络一下韩威，我去陪朱青啊。哎，一帆姐，要是新郎真的不来的话，这婚礼还要办下去吗？谁说新郎不会出现的？我相信韩威一定会出现的，一切照常。 我去陪朱青。喂，李亮，你有没有找到新郎啊？快点去找啊！好了好了，就这样了，快点啦，拜拜。哎，朱青怎么样？弄好了吗？哎，很漂亮哎。 哎，这不是我帮你选的那件婚纱。对啊，因为我想一想，还是你说的对，那个太宽松的不好看，所以我就自己又选了一件。你不会生气吧？不会啊。你怎么了？你有心事啊？没有啊。 我出去一下啊。怎么样，找到韩威没有？没有。怎么会这样呢？就是啊，婚礼马上就要开始了，一定要告诉朱青，不然上场了没有新郎太尴尬了。到处都找了吗？都找了。最奇怪的是，电视台说他三天前就请假了。三天前，一帆姐。 我看他是逃婚了，可他为什么呢？怎么办啊？一帆，哎，朱伯伯，哎呀，怎么样？我就没有看见韩威呢？韩威在什么地方？韩威，因为新人最好都不要见面，所以我就把韩威安排在那边。啊，在那边啊？一帆，哎，你看我这身衣服。 那是小青特地为我定做的，她逼着我今天呢，非得把它穿上。你看我穿这身新衣服有点别扭啊。挺好看的，朱伯伯穿起来挺年轻的，是不是啊？那就好，那就好。朱妈妈，月华，这位是……我帮你们介绍一下，这位是刘武，这位呢是我的前夫朱云汉。朱先生您好。 就问大名，惭愧惭愧惭愧。刘武是我在医院认识的，我生病期间呢，他对我挺照顾的。哎呀，这下我就放心了。刘兄啊，谢谢。不客气。我看你们三位要不要去休息一下啊？好啊，瑶瑶，带他们三位去休息室。好，三位请跟我来啊。 走吧，走吧，走吧，请。一凡，怎么样了？还要等多久啊？闷死了！没想到结个婚这么麻烦。朱青啊，韩威这几天有没有跟你联络？没有啊。
你难道都不担心吗？哦，死掉了！朱庆。啊，好了好了，不玩了。怎么样，找不到捍卫是不是？你怎么知道？哼，我又不是傻子。我看呐，他怕郑世林朕脱逃了。你也这么想啊？嗯。我不是说了吗？这场婚礼呢，男无心，女无意，怎么会结得起来啊？你难道不在乎吗？嗯，在乎又有什么用？人家心里那块宝地又不是留给我的。可是韩卫怎么可以这样呢？我不觉得他是个不负责任的人。哎，一凡，我问你，你爱不爱韩卫？你疯了？这个时候还问我这种问题啊？哎呦，你们两个明明就是男有心女有意，还故意要让来让去的，这很简单嘛，就直接说出来，然后不就皆大欢喜？乱说，你在乱说什么啊？哎呦，你看韩薇逃婚啦，这不就证明他想把自己保留给你？可我不能接受，他是在伤害你，明明答应要跟你结婚了，干嘛还要逃婚啊？说不定他是想要试试看你会不会嫉妒啊，然后就会放弃矜持，主动的逃到他的怀抱里。为什么要试我？哎呦，小姐，你这个人很别扭哎！我直接问你好了，反正韩薇现在逃婚啦，他又是自由人，那你愿不愿意接受他？喂，韩薇啊，你失去机会喽！哎呦，亲爱的，你跑去哪里了？人家都还以为新郎跑掉了。婚礼现在开始。好。爸，我今天要送你一个礼物。是吗？韩薇，这是干什么？我请韩薇到北京把方圆阿姨接回来了。她不是说回美国去了吗？我跟朱青劝她留下来了。你看，好像哎，又一个新娘了。哇，希望你们两个人永远幸福。现在我开始主持你们的婚礼。你们结婚后呢，两个人要好好过。还有，爸，你不准欺负方阿姨哦。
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每次婚礼结束，我都觉得心情复杂，又欢喜，又觉得有点悲伤。为什么呢？和小刚分手之后，我开始觉得，我虽然把一对对新人送进礼堂，但他们结了婚，并不表示两个人永远幸福、永远相爱。本来就是这样啊，有生就有死，有结婚就有离婚嘛，这是必然的道理啊。哎，你刚刚真是把我唬住了，我还以为韩薇真的逃婚了呢。也不算唬你啦，搞不好我跟韩薇结婚的时候，他会真的来这一手。希望不会。少口是心非啦。哎，我这人是怎么搞的？老把自己的幸福往外推。喂，哎，来，朱伯父。哎，朱伯母，叫我阿姨好了。现在啊，有正牌的朱伯母了。我该让位了，过两天改叫刘伯母吧。你想哦。这个明天呢，我和方圆就要回美国了。啊，你们不在上海度蜜月啊？我和方圆天天在一起，就等于天天在度蜜月啊。小青啊，你妈妈就拜托你照顾了。没问题，爸您放心，照顾我妈的呢可不止我一个哦。哎，方圆你来。啊，那个老头子的毛病你知道不知道啊？我知道。那就好，你要是应付不过来啊，尽管找我，我来教你怎么治他。刘先生，月华姐，刘先生人看起来挺不错的，我在这祝福你们啊。谢谢啊。你找我，我教你怎么应付他。哎，你们两个男人在嘀咕什么啊？没什么，没什么，没说什么。一凡，啊，韩薇呢？她没来啊。韩薇，她说要来吗？嗯，她说有什么朋友要办婚礼啊，要过来美言几句。美言什么啊？哎呦，就是打折啦。你们好。哎，好，来过来，跟你们介绍一下，这是赵先生，这是吴小姐。幸会。你好，吴小姐，我们是不是在哪里见过？我怎么觉得你好面熟哦？应该没有见过吧。哦，赵先生跟吴小姐的意思，希望定在哪一天呢？我们也正想听听你的意见呢。那你们有没有想过要办什么样的婚礼？我来说吧。之前我跟他们简单的介绍过角色，而赵先生跟吴小姐其实对于婚礼的形式并没有什么特别的要求，就由你们来负责安排好了。我知道，其实这婚姻呢，最重要的应该是爱。其他的就不太重要了。那你们这边的价格是多少？我们会根据你的要求，然后按照预算选择一个最好的方案来推荐给你们。我不在乎花费多少钱举办婚礼，我只要跟他在一起就好。哦，我想起来了，你是吴丽，我在报纸上看到过你。你爸爸是长城集团的总裁吴刚，对吧？你就是吴刚的女儿啊。
是啊，韩薇，人家吴小姐呢是出身富豪之家，花个百八万的对人家来说就是小意思，干嘛替人家省啊？一凡，看来你要办一个超世纪的豪华婚礼了。嗯，不需要，我们真的不需要。是啊，其实我们的预算才五万块。才五万啊！吴小姐，你爸那么有钱，干嘛帮他省啊？吴律师和我结婚，我没钱，所以谈不上帮他爸省。可是吴小姐是独生女啊，难道你爸爸不希望你风风光光的嫁出去啊？他们的婚礼，他父亲不会来参加。一凡啊，所以我希望你能够体谅他们的处境，尽量给他们多打打折吧。基本上我们会尽量配合客户的要求。不过吴小姐，你有没有想过，这是你的终身大事，如果父母不能来参加，你会不会遗憾？还有，真的没有办法说服你父亲吗？没有用了，我说了很多次了，我父亲这个人非常坚持原则，他是不会答应的。哎呀，没关系啦，反正要结婚过一辈子的是你们两个啊，只要你们自己幸福快乐就行了，其他的就别管了。我也是这样想的，所以才会不顾父亲的反对，执意要嫁给赵良。但是，婚礼嘛，还是要由你爸爸来参加，那会比较好。还好我们还有时间，我去见见他爸爸，看能不能说服他，希望能有好的结果。其实我猜想是没有用的，韩薇，谢谢你啊。都是朋友，别客气。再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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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慢走啊！再见，慢走，再见。他们两个怎么认识的？哦，他们在高尔夫球场认识的。赵良是教练，他去学高尔夫，赵良当他的教练，就这么认识了。我敢说，这赵良呢，不是一个骗子，就是一个非常好的人，要不然那个富豪千金怎么能看上他？你不要胡说了好不好啊？他们两个是真心相爱，所以才决定结婚的嘛。我觉得用这一点来对付他，好像挺难的。这个，我先去试试看吧，能不能成也不知道，试回来再说吧。哦，对了，你们两个人要帮我照顾乖乖哦。走吧，乖乖。真不错呀，吴总，你看这个球开得又直又远，你真的进步很多哎。我要是有进步啊，那也是冠军教的好啊。你好，冠军，好久不见了，改天可要好好的指导我一下哦。今天虽然是高手如林，不过我肯定是当仁不让的。韩主播，你可是大忙人呐，怎么今天有空也来打球啊？您公司的人告诉我说您在这儿，我是特意来找您的。哦，找我有什么事吗？啊，先打球吧。啊。好球啊，您推得真好，真是不错哎。哪里哪里，只不过是今天的手气比较顺而已呀。哦，是这样的，有件事情我不太明白，您为什么不同意您女儿嫁给赵良呢？安薇啊，我在报上看见说你有个女儿，你的前妻也跟别人结婚了。是啊，我女儿，她现在跟我前妻住一块儿。你一定很爱你的女儿吧？是，您说的没错，我的确很爱我的女儿。是啊，吴丽和我也是一样啊。自从她妈妈过世以后，我们俩是相依为命。只要她喜欢，我就会想尽一切方法
满足他的要求。那您能不能不要反对他们的婚礼呢？我能不反对吗？赵良他原来只是他干弟而已，我让他教我女儿打球，可这小子脑筋动到我女儿身上来了，这种人我能把女儿交给他吗？啊，但是他们两人是真心相爱的。是真心还是假心，日子久了就会看得出来。好吧，武力他既然非嫁不可，那就嫁吧，只是我一分钱都不会给他。如果赵良觉得他是掘到了一个金矿，哼，那他想的错得太离谱了。等一下，希望你能参加他们的婚礼，这样他们才会幸福吧。哇，乖乖好漂亮哦，乖乖是个小新娘。伊芙阿姨知道贝壳的故事吗？贝壳的故事啊，阿姨没听过，来说给阿姨听啊。爸爸说每个人都有一片贝壳，只要找到完美结合的另外一片才会幸福。嗯，爸爸说得很对哦。妈妈已经找到另外一片贝壳了，爸爸呢？他的另一片贝壳是不是你？乖乖啊，伊凡阿姨呢已经有男朋友了，所以不是爸爸另外一片贝壳。那我以后长大会不会找到我的那一片贝壳呢？当然会啦，乖乖长大以后肯定会找到另外一片贝壳，找到一个好爱好爱乖乖的人，然后乖乖能穿一件好漂亮的婚纱，组成一个好甜蜜的家庭。不好不好，这样我就不要结婚了，不要跟别人住，我要跟爸爸住。嗯，一个女孩子长大之后呢，每一个都要搬出去住，都要离开爸爸的。哦，那我结婚离开爸爸，爸爸会不会哭啊？嗯，这个阿姨不知道哎。不过阿姨之前看每一个嫁出去的女儿，爸爸都会好伤心好伤心的。真的？那爸爸一定也会哭。我不要结婚，我不要爸爸哭吗？我不要结婚。好好好，乖乖乖乖乖乖乖，爸爸不会离开你，好不好？不要伤心喽。各位，大家手里拿的是明天参加这次邀请赛参赛选手的名单。这次因为新人很多，所以导播还有主播，你们一定要搞清楚，到时候不要张冠李戴的闹笑话啊。这我倒是有点担心呐，怕只顾着看美女，结果弄错了，闹出笑话来。这次可是一个美女都没有，导播你不会失望吧？不会不会不会。好，大家先把手里资料看一下，了解一下情况啊。喂，是，对不起，我出去接下电话。赵良，什么事儿？我在开会呢，你说吧。韩威，你说他找我什么事儿啊？昨天你跟他说什么了？哦，我没说什么呀，只是希望他能同意你们的婚礼。到时候他能够来参加你们的婚礼。我还说了，你们两个人是真心相爱，希望呢他能够为你们两个人祝福，就说这些啊。好，再见。请稍坐，我去喊一下经理。好，谢谢。吴总，赵先生已经到了，请他进来吗？好，把他叫进来。好。你好，赵先生，总裁请您进去。好，谢谢。谢谢。
吴总，吴总，你来了，坐吧。谢谢。来，坐。啊，好，谢谢。昨天，韩薇来找我。他说你跟吴丽下个礼拜要结婚了。啊，吴总，对不起，没有征求您的意见，我擅自做了这个决定。赵亮，你知道我为什么不同意你们结婚吗？吴总还不是嫌弃我是个高尔夫的小教练吗？觉得我没有钱，没有显赫的背景，觉得我配不上吴丽啊？错。我也是一个白手起家的人。我在像你这个年纪的时候，也是一无所有，所以，我绝不会因为你没有钱而看不起你。那吴总，你为什么不允许我们在一起呢？我并没有反对你和吴丽在一起，我只是不同意你们俩现在就结婚。你看，以你目前的情况，你什么都没有，我怕吴丽跟着你会吃苦。吴总，我知道你爱女心切，可是请你相信我，我对吴丽的爱绝不会少于你。你要知道，我这次参加巡回赛就是为了以后参加职业赛，我不会让吴丽跟着我吃苦的。你这个想法很好，那为什么不等到实现以后再来谈婚事呢？嗯，我赵良啊，你看我这生意做得这么大，我也不是一个不讲道理的人。我也知道你是一个有为的青年，所以我也不反对你跟吴丽的交往，我只是不同意你们现在就结婚。不要把婚姻看得那么简单，以为两个人相爱了就能够结为夫妻了。其实美满的婚姻是需要非常多的条件的，所以我希望你能够暂时把这婚礼停下来，等你以后有了成就再来谈这件事，否则你现在就和吴丽结婚，人家就会觉得你是攀龙附凤，看上我们家的钱财，那才真正让人看不起。吴总，我和吴丽爱得很纯洁，我们不需要别人怎么看我们。你又错了。我，如果你真的在乎吴丽，你真的爱她，你应该在乎她。赵亮，一个男人爱一个女人没有什么了不起，但是一个男人要被人家尊重，这才是最最重要。赵良，哎，韩薇，状况还好吗？不太乐观。
各位观众大家好，现在我们为大家现场直播的是第九届上海冠军杯高尔夫邀请赛，这是今年在上海举办的重要体育赛事之一，很多高尔夫高手都参加了这次的比赛。这次冠军杯邀请赛的奖金是50万元。现在大家看到的这位选手是我们上届的冠军，也是这次比赛有力的冠军争夺者。接下来我们来看看下一位选手，现在大家看到的是一位很有实力的选手，他叫赵良。哦，真是可惜啊，赵良在这一次的比赛当中也是一位很有力的冠军竞争者，我们衷心的希望他能够取到很好的成绩。真不愧是我们的冠军，表现得非常出色，冠军的成绩到目前为止处于领先状态，希望能够看到冠军在这次比赛中有更好的表现。哦，我们的赵良选手今天发挥得不是很好。吴丽，赵良呢？他可能还在路上吧。他刚刚比赛完，是不是换衣服去了？也许是的，不过我想他应该马上就到了。他今天的表现荒腔走板的，是不是心里有什么事儿啊？怎么会球打成这个样子？哎，怎么了？怎么现在才来啊？吴丽，我想取消婚礼。什么？怎么回事啊？我想我们先不结婚了。赵良，你干嘛突然这么说啊？前些天我和你爸见了次面，我和他谈了些事。他又跟你说了什么？他要挟你了？哦，不，别误会，伯父是个非常明智的人，甚至不反对我们结婚，只是希望我先把比赛打好，不要急着结婚。我看呐，这是缓兵之计。不，吴总是个非常坦诚的人，他说的对，我现在什么都没有，如果我现在和你结婚的话，别人会以为我是个攀龙附凤的小白脸，是看上他家里的钱。这是我们自己的事情，跟他们有什么关系呢？可是如果我爱你的话，我应该为你着想啊。我不希望你到时候说这个人就是赵良，他是我的丈夫，他不是球技不好，只是他运气不好而已。如果这样的话，我情愿不结婚。赵良，女人要的不是名利，他们只是要一个真正爱他们的男人。你看吴丽，她不惜放弃一切，甚至跟她爸爸翻脸，就是为了追求她的真爱。你呢？你是为了追求你那什么男性尊严而放弃吴丽，你这样会不会太不公平啊？我没有放弃吴丽，我只不过希望我有成就以后再娶她。如果你一直没有成就呢？那吴丽怎么办？你就一直不娶她？赵良，我不管你怎么想，我是嫁定你了。如果你不想被别人说，如果你想要风风光光的娶我的话，那就好好打比赛，打出一番成绩来。没错，只要这次比赛你打出好的成绩来，吴丽的爸爸一定会答应你们的婚事。可是我现在这么差，我还有机会赢吗？可以的，剩下的比赛你一定要全力以赴，不能够有任何的失误，还有要有自信才能赢球啊。我绝不会放弃吴丽的。吴丽，我一定好好打这场球，拿到冠军，我要向所有人证明我是你值得嫁的男人。各位观众大家好，现在我们向大家现场直播的是第九届上海冠军杯高尔夫邀请赛的第二天的赛事，目前冠军以地域标准杆三杆的成绩排名第一。
看呢，他也坚持不了。消息？什么？赵良地狱标准杆四杆了。嗯，这真是太好了。哎，准备，机器快准备。哎，准备了。好了。好，开机，剩下五秒啊，五、四、三、二，开始。各位观众，大家好，向大家转播最新的消息。现在十七号新人选手赵良以地狱标准杆四杆处于领先的状态，冠军目前是第二名，请大家继续。进行到现在，选手们的成绩一直都在不断的变化，可以相信接下来的比赛将会是越来越精彩。现在让我们回到现场。好消息，好消息，告诉大家一个好消息，赵良选手在第二天的比赛呢打出了好成绩，目前排名第一。上班时间，谁让你们看电视了啊？上海冠军杯邀请赛今天大爆冷门，赵良选手以黑马姿态窜出，在今天第二轮的比赛当中，以64杆的成绩，刷新了由国内名将冠军所保持的长达10年之久的最低杆纪录。这次的比赛可以说是名将如云，能够在这样的比赛当中，准备。赵良，今天打得真好，第一天要是不失误，你的成绩会更好。哎，这得感谢吴力呀，要不是他的话，我绝对不会打这么好，对吧？我说过一定可以做到的。是啊，赵良，剩下的这两天呢，要是跟今天一样的话，那冠军绝对是你的。嗯，对啊。是啊，要努力哦，不然这个婚礼我就不能帮你办了。哎，这就是你的不对了啊。赵良先生，现在请你用一句话来形容你对高尔夫的看法，请说。高尔夫啊，高尔夫呢，就是一种认识自己，进而呢提高自己，最后超越自己的运动。哦，说得好，说得非常的正确。
嗯，明天啊，一定会有更好的消息等着我们大家。来，干杯，干杯！好，干杯，干杯，干杯！谢谢，周飞。啊，周飞娘，谢谢，谢谢啊。能了解自己，能相信自己，并且敢于拼搏，这就是我们的赵良选手。恭喜赵良选手获得了好的成绩，也正是因为他的努力，才能够取得今天这样的优异成绩。好，第九届上海冠军杯高尔夫邀请赛，目前排名第一的是赵良选手，第二名的是美国的凯文豪斯特，第三名以及第四名分别是台湾的林玉堂选手以及新加坡的陈建镇选手。其他名次的选手，我们将会在下面的节目里为大家做详细的介绍。我是韩威，谢谢大家。放心，我一定会越打越好的。怎么样啊？你呢，赢得了第二天的最低杆奖金，又夺得了一杆进洞的汽车大奖，哇，全套家装都有了，可以结婚了哦。赵良，你今天的表现真的不错，我相信第三轮的比赛你一定会取得更好的成绩。不，我觉得赵良一定会拿到冠军的，我对他有信心。就是啊，我觉得我也有信心拿冠军，对不对？我必须承认，不敢释放我的真情，所以我相信也会是你的问题。太多太多的激情，闯进尘封已久的禁地，让我们失去选择的余地。是你决定我的伤心，是你决定我的伤心。如果我会重新相遇，我会用感觉拥有所有的你。是你决定我的伤心，是你决定我的伤心。如果我们还会重新相遇，我不会让你。